哇哦，感觉很好吃哎！郑家包子、馒头，很多人。我要不要去买一个？我们现在来到了潭蓝。那我们等会要不要买个包子？饿吗？我不饿，我要玩玩的吃。Hello， 家人们好，我是台湾媳妇欣儿。那是我小瑞瑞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台南，因为西妈想要看海。上次台南的海她很开心，所以今天我们又来啦。等一下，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何首乌头眼镜到了？学霸的气质出来了，是不是？来买这个关东煮，小瑞瑞超爱吃，价格真的好友好哦。买了香肠，买了黑轮。今天风大哦，你这衣服可以吗？这样的。上次来这边都停满了，今天来还没几辆车，可能今天平日吧。终于来大海了，新妈超爱的大海。这次怎么多了这么多木头啊？好多木头，吹过来的吧？对，今天怎么都没人啊？哈哈哈，这边海都是你的。对，生蚝。哎，你的衣服，你这飘的。我说西妈穿这个就是在泰国吗？要去泰国吗？萨瓦迪卡，萨瓦迪卡，你来萨瓦迪卡，海水来了。哇，今天的海没有上一次的蓝呢。它今天那么晒呀？对呀。大家有没有被湿气支配的痛呢？山水除湿机帮你终结。别看山水除湿机身材不大，能量可超乎想象。它拥有独家冷凝技术，每日除湿量高达6升，节能省电哦。就像有个无形的吸水小能手，快速把室内湿度牢牢控制在40%到65%之间，这个人体最舒适的区间。不管外面是湿漉漉的雨天，还是潮湿能拧出水的回南天，在它的守护下，家里始终干爽宜人。它的操作界面简洁明了，老人小孩都能轻松上手，只需几个按键就能完成开关机、模式切换、湿度设定等操作，简单又方便。底部装有灵活的万向滚轮，轻轻一推，除湿机就能轻松移动到各个房间、客厅、卧室、书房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，随时随地为你打造干爽小天地。家人们，别再被湿气折磨啦！有了山水除湿机，告别潮湿烦恼，拥抱干爽人生，赶紧入手一台，让你的家时刻保持舒适宜人小气候。配备6升大容量水箱，一次能装不少水，不用频繁倒水哦。除湿、清净、干衣，一机多用哦。专为台湾气候设计，有效减少室内湿度，降低微菌滋生哦。家人们，赶快下单吧！他开心就好，新妈开心就好。对呀，海浪很大。哇，这个水！新妈一直问我，人家为什么都不下来？我说人家刚刚坐旅游大巴来的，人家没带鞋子。我们上次来可能是周末，所以人比较多。然后这次来就是平日，人就没那么多。所以他说这片海都是他的，笑死我了。小瑞在努力的挖沙子，给他带了点工具。哇，这上面全是生蚝的壳。玩的可开心了，这个小孩。你妈就这样喜欢走海边，就走过来吧。他看到大海就像个小孩子一样。开心就好。我的嗓子哑了，一夜之间变成了这样，他在大叫吗？这是有多少压力？太搞笑了，太可爱了。啦，你的裙摆又湿了。
每次来每次湿，笑死我了。拍照爱海，心里还是想着小海，开心吗？开心死了，开心就好。笑死我！这哪是外婆啊？笑死我了！就这样，不知道跑了多少遍了，来来回回，来来回回，他就这样很乐意的在这样跑，这么开心的。好看呀！你怎么每到海边都想跑步呢？你为什么每次到海边就想着跑呢？你现在像希腊女神了，不像泰国的了。萨瓦提卡换成希腊了。没事，反正带了换的衣服，等我换一件吧。笑死我了！每次来海边都喜欢穿长裙，每次穿长裙就会弄湿的。还好这次比较聪明，带了一件过来换。小孩子一样的，又跑过去了。就这样什么都不做，就觉得好惬意，好放松。这辈子最爱的，好看，美死了，美死了，希腊女神。我今天帮你卷的这个头发好看。啊，今天我的脸也小了，不肿了，还有一点肿。女儿学了个化妆师，厉害啊、哦！发型、化妆你不让我化，但贴个睫毛啥的还是可以的。没什么化，没化妆。对，就是脸肿了。对，西妈不让我化妆，因为我用那个刷子给她化妆的话，她那个那皮肤容易过敏。对，她对那个毛过敏，对，所以没办法。毛发。对，可以。估计今天不知道夕阳会不会有，应该会有吧？你看那边，对啊，天边那边，对，蓝蓝的。我们来的时间刚刚好。去年来的时候还要撑伞，太晒了。对，太晒了。今天就，刚好。对。帽子也不要戴，伞也不要打。对，没错，可好了。听听海南的声音啊。对，就很舒压，是不是？对对对。难怪你要来海边，他就非要这样甩一下的意义何在？你告诉我，你为什么非要甩那一下子？意义在哪里？意义在哪里？你告诉我。看到那个甩的动作。白大了吗？我 get 不到那个点啊！设计师他为什么要设计一个那个吊带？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有风的时候好看一点吧。笑死我了！二哥在那儿拍海浪，拍了好久，还在那儿研究，就在石头那里。拍了半个小时有了，绝了！不知道他拍好了没有？美是真的美啊，那个天空真的美，海浪也真的好看。拍了吗？拍不好啊。那小瑞瑞要当美人鱼，作为爸爸就很辛苦了，帮他挖出了一条鱼尾巴，真丑。美人鱼。今
今天云都太厚重了，所以夕阳没有上一次来的美，但是美也是不一样的。我们现在打算去那个上面走一走，那边的那个云和天空真的好漂亮，淡蓝色的天空，然后那个云是带点粉粉的，可漂亮了。就是我的嗓子坏了。这样也很舒服哎，吹着海风，这样走，开心哦。上次没来这边走，今天来这边可以。哇，这个光出来了，好漂亮哦！我们要来冲一下脚，全是沙子。这边天空，眼睛看真的好美，可是手机拍就没有眼睛看的美，这是为什么？我现在感觉到雨滴了哎，真的淅淅沥沥的，有开始下小雨哎，蛮幸运的。我们该看的也看完了，该拍的也拍完了，它现在开始下雨了，这是幸运还是不幸运？真的，又下雨了，真的是。对，这里有好多游艇，我们上次也是停这个那个停车场。走了，拿伞了，你们两个打，我跟二哥打。不可以看手机了。上次来吃，我没有吃到牛肉，因为那一年我不吃牛肉，现在我可以吃了，但是我的声音应该是更哑了。好笑，我的声音，宝娟，我的嗓子，《甄嬛传》里面的宝娟，会毒哑了。宝娟，笑死我了，宝娟。没人呢，没人。这里还有海鲜粥。龙胆石斑是什么？上次也有来买这间茶昆生。茶昆生，这名字起的真的是不一样。昆生，南昆生呢？南昆生是一个地名。上次是吃这家。对，这家今天没开。这家没生意啊。这家没生意，再去前面走走吧。上次我知道这边人家吃火锅的，不是啊，这里路边摊。对，这里也是快炒。对，为什么都没生意？今天都没生意的吗？今天没，本来就没。好啦，今天很多家日料理都没有营业，但小瑞就是想吃牛肉，所以我们要找一下到底吃哪间。小瑞想吃的肉燥饭，是不是这个肉燥饭有点太大颗了肉？怎么长这样？我们上次来吃的那家牛肉面好吃，但是那家今天没营业。打样？对，热汤直接这样冲泡。哇，这个生牛肉酱的，哇，能吃哦。温体牛啊。温体，就直接这样。对啊，今天是现宰的。现宰的。哇哦。这个是什么？炒牛肉。爆牛肉。啊。这个比较甜。我们上次去那个宜兰罗东那边是吃的是羊肉，不是牛肉。羊肉超多都吃不掉。对啊，一碗好像200价。对。这边的这个牛肉就太少了。比较少。谁妈说这一盘牛肉？我说牛肉贵呀、现在物价都高了吧？对，这个汤里面都是牛肉。你弄起来，这个汤里面的牛肉可以吃。是不是不敢？你怕没熟吗？这个味道跟我们那边的味道差不多。差不多。甜甜的。哎，我们来了一会儿坐满了。台南比较吃甜的。对，牛肉面，但是牛肉也不多，面是细的。去拍照啊，这是泡面哦。然后你就在里面了。哇，你的头伸出来。哈哈哈！这么好笑，
你是走吧。鱼板吗？是鱼板吗？对，我们今天晚上吃的这家太甜了，没有上一次吃的那家牛肉好吃。口味比较甜。对，而且我们这样吃一次要920， 920。就我们新华说。对，那确实。就菜都很粗啊，对，不细致。所以就观光客吃的，对所以没办法，今天很多店吃都没开。吃饱就行啦。有时候也不要太追求完美啦。另外2个人。下雨了，回家了。他说西瓜汁吗？唯一好吃的。唯一好吃的，他们家口味偏甜，很甜。对，都太甜了。卤肉饭也是甜的，我第一次吃到卤肉饭居然是甜的。台南口味都是甜的。天哪！但是我们上一次吃的那个牛肉汤不像这个。对，我觉得这个甜的有点难吃，腻，有点腻了。对，因为它又是肥的，再加上甜。感谢家人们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晚安大家。青蛙说晚安。拜拜，晚安。